大家好，欢迎你再次收看《文人正事》，我是主持人蔡世平。提到摄影啊，在一个数位的年代里面，我相信很多人随时随地呢都可以拿一个相机在捕捉画面。可是，在没有数位的年代里面呢，其实摄影啊一直是一门非常非常引人好奇的专业的一个领域。我印象很深刻啊，在我们比较小的时候呢，黑白照片。还有在很长一段时间，在还没有数位的年代的时候呢，摄影师透过黑白的画面去截取、去捕捉他们要的镜头，然后透过这镜头呢，传递出很多人文的特质或者一定程度的写实的特质，使得我们可以透过影像来传递了很多、跨越了很多啊不同的族群、不同的文化之间的藩篱，然后传递了很多人跟人之间共同的感情。但在数位的年代以后呢？这样一种特质是不是就逐渐的会流失了呢？最近呢，我们看到一位台湾出生的摄影家，非常年轻啊，那么可以说是六字头的六年级生的后段班。他在非常年轻的时候呢，一个人跑到了捷克的布拉格，在那里呢想要学电影，但没想到几年以后呢，他带回到台湾，却是一张又一张非常具有人文特质的黑白的照片。透过这些照片呢，我们看到了一个台湾人的眼睛所看到的欧洲不同的世界。他在台湾呢办了他的展览会，也出了他的第一本书，新书叫做《蒸发》。在这里面呢，他有很多很多的照片的观点。他在明年呢，也想要再让他人生的第二本书跟第二次的展览呢，也能够在台北能够出现。这样一个摄影师非常年轻，他带着什么样的眼光去看待这个世界呢？我们非常希望在文人正事当中呢，大家透过他自己来跟我们谈谈他的摄影观。我们来看看台湾的年轻一代怎么勇敢地用影像走出台湾这个世界，然后看到更广阔的欧洲世界的世界。马上回来。Yeah, why?旅居布拉格六年多的年轻摄影师张庸，专注于纪实摄影领域，拍摄主题和视角多元，充满了人性和生命力。张庸说，当初原本只计划待六个月，但是一股莫名的勇气，让既好奇又爱冒险的他，不知不觉过了六个年头。他的作品常年聚焦于被主流社会忽略的边缘人，包括全中欧规模最大的精神病院、传统马戏团和捷克的 A 片工业等等。除了人文关怀、社会观察，张庸的时尚摄影作品则是另一种对照。他能拍、会说、懂写，让他异乡旅人的生活呈现更深刻感人的记忆。文人正事让张庸自己现身说法。刚才我们片中的那个介绍张庸的声音呢，说他会拍、能说、能写哈、啊，就是会拍又能说又能写。这就是我们今天非常年轻的啊，一个六年级后段班的台湾的摄影家张庸张先生在我们的现场。Hello， 张庸你好。大家好，我是张庸，很高兴有这个机会来跟大家聊聊天。哎，你看起来还是非常年轻，虽然留了一个胡子啊，也许会有一种错觉，但真的就是非常年轻。可是你的谈话跟你的在想一些事情的时候，给我的感觉是比你的年龄要大上好几岁，是不是很多人都有类似的感受？小院今天来之前应该先把胡子先刮掉。我觉得胡子只是一个假象。啊，但是我觉得基本上还是说，整个人的特质还是比你的年龄看起来是早熟了很多年。这跟你的学摄影，或甚至到捷克布拉格这样待了六年，你觉得有一些关联吗？还是你为人本来就比较深沉？
没有，我觉得我朋友觉得我是很开朗的人。嗯，那刚刚那段介绍应该是说能说会写或拍照，我还很喜欢跳舞啊。嗯哼，你有没有讲到？没有开玩笑，是说我觉得当然一定有关系。Uh-huh. 那是说我也是一般就是说六年级生，然后在台湾这样的环境长大嘛。嗯，那突然你我也是书里面或是我真的跟我自己这样讲，你说六年前那样决定说哎离开家乡的那个决定，那真的是我这辈子第一个真正替自己下的决定。Uh-huh. 好，张庸说他是台湾其实很标准的六年级生啊，那他的大学是在台湾念的，对不 对？在福大念书，有影像传播。但你对摄影的好奇是几岁开始？那时候就是一直记得，就是爸爸第一台给我的一台那种家庭 V8 嘛，还从那种拍家庭聚会啊，然后爸爸就称赞我说啊，你拍得很稳啊，他以为是他自己拍的嘛，那是我拍的，然后就有一些鼓励啊，然后就觉得哎，好像有一个工具，你可以记录一个什么东西。那你每次回去看你就觉得哎，好像是那一段特定的时光，那就是对那个工具有一种好奇。这样，所以大学念影像管理像设计这种这相关的领域，对，跟这个有关系咯。那时候说实话本来是想要去念新闻，那时候都有大学有查榜嘛，然后你就把你的分数输进去嘛，那语音查榜嘛，然后我本来就期待去念新闻，或者本来想说做那种新闻主播，就哎很光鲜亮，那时候的想法啦，就是光鲜亮丽的工作啊，然后那就哎收入也很稳定啊。那时候高中的时候想的是那样子，那就阴错阳差嘛，那就是那个语音系统你分数按进去之后，然后一个很冷的声音跟你讲说恭喜你，好像不是真的在恭喜你，说 OK 你可以到影像传播系。影像传播。对，然后那时候也不太清楚，那就一头钻进去。然后那时候但是基本上进去之后兴趣和那个专业的投入这是有了。但是进去就是一学期嘛，就发现说哦还好，那时候没有选新闻系，新闻系就在旁边啊哈。毕了业之后，为什么会在隔了几年以后才决定要去布拉格？你第一次决定要去布拉格的时候，那时候你几岁？那时候就一当完兵嘛。然后那时候之前还没有去过欧洲，然后那时候当兵的时候就想说 ，OK， 那我当完兵之后，我要计划去一个旅行，去一个很远的地方。啊，那时候本来说实话想去希腊，那是一个浪漫的想法说，说哦，如果我要去欧洲的话，应该从西方的文明开始， okay. 那应该是希腊，那还好没有去。好，在进入下一段，我们正式跟你聊聊你的摄影的时候，我先问一下，你的摄影的师承有没有私塾的老师？在你年轻的时候一路这样走过来。我之前有跟一位导演叫谢平汉导演，在台湾之前，那就是影像那边有很好的训练。那到布拉格之后是跟一位捷克的摄影师，他叫做 Victor Kolash， 跟了六年。OK， 那真的摄影是从跟这个 Victor 开始，好，一直到现在。待回来我们就来聊聊看布拉格怎么样让我们这个非常年轻的台湾的六年级后段班的张庸深深的对他有所迷恋，而且呢真的带出了一本又一本的创作。